世界万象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平仁。那么这几日，你认为大新闻是啥物？是网络顶头的大乱，还是数一控大好日子？是台湾关系法周年拄着马式再会，还阁有新内阁加来配，未来敢会蔡鬼偌随？那么台湾敢会较好势？咱今仔日来讨论这。首先，小介现场的来宾，头一位，新民两岸协会理事长吴清良。大家好，大家晚安。那么第二位，台师大政治所教授曲条雄。大家好。那么第三位，中正大学政治学系教授蔡英雄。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第四位，国政基金会副研究员李正修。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那么首先，咱就先对这站新闻来关心。前总统马英九结束了中国访问，今仔日回来到台湾，真侪学者认为中国有展现甲台湾来往的意愿。不过，嘛要看北京敢若想要用9·2共识来甲赖清德一日要互伊落去。那么，若是赖清德呢这边来表示，那么上任了后会拍拼维护台湾甲两岸的安全以及印太地区的和平。我们都是炎黄子孙，同属中华民国，同属中华民族。只要有共同的政治基础，9·2共识，两岸就可以继续对话。前总统马英九结束访问中国的行程，回来台湾，就一天真受关注的马习会刷过。这是两岸分治75年来，中华民国前总统头一届伫中国的土地，甲中国最高领导人见面。《纽约时报》分析马英九甲习近平见面，显示中国展现甲台湾来去的意愿。不过嘛，凸显敢若会当照北京的条件行，伊希望透过这种方式来说服准总统赖清德。习近平这一次其实是借着马总统告诉赖清德政府，就是两岸如果你要跟我打交道。他的底线怎么样？某种程度可能会和缓，可是这是有前提跟条件的。马英九强调坚持9·2共识，反对台独。习近平是表示肯定，嘛强调讲体现一中原则的9·2共识是两岸和平的关键。梁淑华认为讲，这就是咧向赖清德表示因的底线。梁淑华讲，马习会对两岸关系等好有帮助，不过中国要是会持续文攻武吓。根据国防部公布的资料，车站侦查到14架中国军机、6架中国军舰伫台海附近的活动。未来我们也会积极除了发展台湾的经济、照顾人民以外，也会致力于台湾的安全、两岸的稳定以及印太的和平。You inherit a thriving democracy, one that respects human rights and religious freedom, a good economy, a secure country. But I also suspect there will be no rest for the weary once you take office, given the challenges that remain. 赖清德10日以副总统的身份接见美国智库2049计划研究所的访问团。伊讲到访问团伫美日峰会举行的时阵访问台湾，意义是真重大。强调上任了后会拍拼维护台湾的安全、两岸的稳定，也有印太和平。记者综合报道。咱头看到这新闻是包包最位吼，但是一开始咱就看到马习再会啦吼。啊，咱先来看，这习近平到底讲了啥物话？伊讲吼，马先生所有民族情怀啊，坚持9·2共识，反对台独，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促进两岸青年交流，致力振兴中华5对处高度并济。那么两岸同胞拢是中国人，无啥物心结袂当化解，无啥物问题不能商量，无啥物势力会当甲咱分开。海峡的距离阻隔不断，两岸同胞的骨肉亲情。那么两岸制度不同，改变不了两岸同属一个国家、一个民族的客观事实。外部干涉阻挡不了国家国团圆的历史大势。这我要先请教4位因为咱今仔日3个主题，
这吼，咱先来行一步。这因为这，咱老实讲，国内的新闻其实报了无讲真济，吼。那么这当然各位先摆会当讲吼，但是伊即摆面会是在中国的境内，顶一处是新加坡，吼。这意义啊，甲即个讲的话吼，人讲习近平讲的较软哦，吼，伊也欢迎伊也会当互大陆的人哦，中国人来台湾来佚佗哦。你安怎看？我是确实吼，即个你若比较9年前的新加坡迄个马习议会吼，即个台湾社会甲媒体重视程度是差别真大啦吼。啊，当然，交马英九先生伊即摆身份，伊毋是现任的总统，即有关系吼。啊，我有几点看法吼。第一点吼，就是讲，咱对马前总统来讲吼，第一吼，伊有讲伫讲话时，伊有提到即个一中各表，吼，有讲出来，用讲92年的时阵，两岸安怎，迄句话有讲出来，吼。啊，而且伊，我感觉是故意的啦，吼，用口误吼，为中华民国4字讲出来，伊要讲中华民族，要讲中华民国，吼。啊，佫一项就是讲，迄阵啊，逐个你讲，你千万毋通去互因安排甲迄个人民大会堂的福建厅还是台湾厅，吼。啊，结果呢，果然到尾摆伫迄个东大厅，迄是专门接待外宾的所在。我毋知影是因为有人提醒，还是本来即个大陆方面本来就要安排互伊去。迄个东大厅啊，这咱毋知，但是最后的结果来讲吼，整整即几项看起来，我感觉讲初步看起来吼，马英九即届的行程来讲吼，伊个人一寡诉求，但基本上无失分啦吼，应该互伊某种的一种肯定啊。习近平的部分吼，你拄则讲伊足长的一个位吼，基本上啊是民族主义的这个所谓的两岸的一家人这样子的一个诉求吼。这话其实过去毋是都无讲过哦，但是即个较集中吼。我看起来吼，内底唯一吼具体有实质的，干那一句话啦。伊讲吼，乐见大陆民众吼多去祖国宝岛看一看。干那这句话是具体。意思是讲，干那想要，因为你知影讲，即马大陆的即个出国的观光吼，伊拢是大陆迄边禁止嘛吼，唔好来嘛吼。啊，所以是毋是有可能会落实啊？但是当落实，这东西好代志啦吼。好，那过一项大家讲，哇，这个接待规格甚悬哈，因为不但有一个总书记，啊，有2个政治局常委哦，这个王沪宁啊，蔡奇嘛哈，讲规格足悬的哈。我认为讲这种仪式性的啦哈，这规格悬，接待规格悬，教讲是不是代表讲伊对台湾民意的尊重？这不是一回事啊。讲较白的，就讲你共产党要甲你，我摆明要甲你统战哈，我有什么款的谱不能摆出来？管嘛，对啊。所以上要紧的，咱是去看到讲，这个仪式后壁伊的诉求啊，甲伊的意图是啥物啊？我的看法就是，你拄则讲的习近平的讲话，我拄则讲伊从头到尾拢在讲民族主义嘛哈。你看伊对马英九伊讲高度评价哈，他有民族情怀哈，然后他强调两岸同胞拢是中国人，无什么心结袂当化解，无什么问题袂当参详哈，无什么势力有法度甲咱分开哦。我看这个网友评论啊，哈，讲马习哈这个会面哈，有一个突出的意涵，就是讲，这2个人哈架起了中华民族的屋顶啊，为台海来指引一条和平避战的路哈。民族主义哈，讲实在啦，民族主义你也放伫今仔日21世纪的今仔日哈，讲实在已经小可落伍啦哈，已经过时哈。而且咱讲一个坦白讲，咱对台湾，尤其咱了解这个台湾也是好，中国大陆的民国时代发展也好哈。你若是坚持民族主义的来讲，马列思想哈，这是来自西方的，这个共产党制度是国际共产苏联，你主要移植过来哈。今仔日全世界绝大多数的国家拢已经抛弃马列主义啊，对吧？结果呢，习近平你还记得吧？几年前马克思主义问世多少年的时候，伊讲伊把马克思主义跟中华传统文化都在一起啊。伊讲马克思主义是中国共产党的魂魄，我们不能忘了老祖宗。好
啊，现在大家要问讲，你即摆口口声声讲民族主义，做讲啊是到底是马里，还是中华民族？哦，你口口声声都讲做迄个哦，咱就要问这个问题嘛，哈。第二哦，伊讲两化制度的无同，改变不了两化同属一个国家、一个民族的客观事实，哈。好，咱就来看香港嘛。香港啊，哦，你讲一国两制，意思是讲做制度无同哦，还是可以统一嘛，哈。但是你香港的经验来看，哈，你无共同，你两个社会、两个区域无共同的制度，甲无共同的价值，你用一种非自然的方式甲强迫，吼，和这融合一起，哈，最后就是悲剧收场，啊，悲剧收场哦。所以我要讲的是讲，今日其实啦，因即摆一直讲，两个咧讲反台独啊，你也想看觅，其实台湾社会哈。我感觉真系真少人哈，是讲真正要去追求法理台独。即摆迄证明自信，全部拢无啥人咧讲啊哈。今日台湾人所追求的是要希望会当维持民主自由的现状。哦，特别有人讲，比如说国家正常化，哦对不哈？啊，你今日台湾人主要是拒绝统一啦。为什么拒绝统一呢？因为中共的独裁体制嘛。中共维持他现在这一个，所以你如果要真讲对台湾要有一个诉求、统一的诉求，先爱问一个问题是讲，啊，你中共要不要放弃你的共产专政？你要不要改变你的体制？对对，啊，你有咧要求伊，啊，马英九无咧要求伊，这是毋是这一处？马英九这届有讲和平，好，我听我这句话，我感觉是即嘛是会当来讨论啦，哈，伊讲。这个对台湾来讲，无稳定和平的两化，就无安定进步的台湾；对中华民族来讲，无和平共赢的两化，嘛无有璀璨光明的未来。这种正确，这话拢无唔对吼。这个问题，大家你问讲，啊是上帝破坏两岸和平，对吧？上帝和平的定义是啥物？啊，搁一项你要看咩了？你看咱1月份大选了解金嘛哈？诺鲁断交啦 ，M503 航路啦，金厦海陆船翻覆啦哈，这里面。大家认为是台湾在借机寻衅，还是中共在借机寻衅？啊，我讲的真重要。你看，伊唔是干那叫台湾的这个问题呢？伊这么伫东海、伫南海，甚至伫叫印度的关系，这种出现真侪的情形，就是讲，你若讲较严重，就是讲，今日个问题是，习近平哈，他说要为世界指明一条方向嘛，哈，他想要改变今麦世界的这个规范规则，要来制定以中国为主的规范。哦啊，所以呢，必须讲台湾当然是第一岛链，它第一个要突破了哈。所以你要从这个角度来讲，台湾有什么力量来破坏和平？今日讲坦白，今日不是干那台海的问题啦，今日南海、东海这个中印的关系拢跌的哈。你要从这个角度来讲，到底讲要和平的追求，和平大家拢要爱啊，你咧去追求，为什么不和平？不和平难道是真的是台湾造成的吗？哦，大家也问这个问题嘛哈。啊，所以。我感觉讲就是我们对大家看讲，伊即个话敢若有较嫩啦吼，听起来足是充满温情的召唤吼。但是呢，大家感觉就是讲吼，你讲就伊即个无讲到一国两制这4字吼，无讲出来对吧吼？但是呢，伊嘛无将2019年啊1月1讲的迄个一国两制台湾方案，他也没有正式出来说，我5年前讲过这个话，我现在要跟大家说什么？这个话他也没有讲出来。所以很多的学者讲哈，这并无改一直种温情喊话，并无改变哈中共一向对台湾的怕归分，不是，这不是归分的问题。我感觉就是讲这软的更软，硬的更硬。你看看卖的，这个咱这地震啊，大家普遍想接就是讲，国台办一方面说我有协助我来帮你啊，有没有需要啊？一方面呢，共机共建继续在台海周边活动，然后他的联合国大使哈，还去说这个感谢啊各国啊对中国台湾的一个协助哈，就吃豆腐嘛哈。我感觉这是一种对我并不认为讲，这届伊这个马习会习近平的讲话哈，有表示讲中共对台的政治有迄个，当然。你讲是唔是对气氛小可有一个帮助吼？因为有接触有迄个吼，就见面3分情啦。所以我对马英九这个我讲伊无失分哦，这讲实在，伫这个程度伊承受压力有那真大，但是咱咧看清楚讲代志的本质是安怎？是邱老师，伊这马式议会吼，伊讲4个坚持啦，吼，拢是甲民族主义有关的啦，吼，坚守护中华民族。共同抗衡，坚定共创中华民族绵长福祉，坚定筑牢中华民族共同意识呀！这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伊敢剩这个武器，啊，甲其他无了
枪啦、飞机啊，甲你飞来飞去。他当李事长所讲的迄物件吼，我会当理解讲马总统去到遐，无可能去甲人刺激讲啊，你飞机莫飞来啦，吼，安全。但是你会当莫去啊，你去是要到底是要为着啥物？你认为这你亲像李事长安尼共款意思吗？就是认为讲无失分啦。我补充2点啦，吼。第一点，我唔知大家有注意到无？哦，对去年的差不多7月底、8月初开始，到即阵为止，中共对台湾问题无啥物咧发言，哦，伊拢做动作，哦，就头拄秘书长讲的，回零机吼。莫讲逐工啦，3工内底有可能有2工哦，伫咱台湾岛周围吼，飞来飞去哦，伊的军舰嘛是啊共款吼，射来射去吼，做的较济，无啥物咧讲，定咧讲吼，颠倒无代志，迄支喙啊，规工要射念吼，两方颠倒无啥物大代志，伊拢无要甲你念。拢无要讲，我讲实在，阮咧研究两项问题的人，会小可会惊，对，毋是讲惊啦，迄感觉讲怪，伊咧创啥？啊，咱会本来讲一支喙好绿，安尼讲来讲去，即摆敢那喙拢合起来，拢无啥物咧讲。即届，伊即摆特别开喙啊？毋哪是开喙，伊即届马式例会吼，讲实在是伊北京安排的。我无相信讲这是马英九创造出来，伊敢有遐有办法？毋是伊创造出来，是北京叫伊来。莫讲叫，你安尼叫，敢若叫狗仔吼，毋通啦。歹势，毋通啦。伊名毋能叫伊名。我看北京毋是迄个意思啦，北京是要创造一个平台，一个表现的机会，对台湾人讲一寡代志。但是马英九因为伊即摆毋是总统啊，第一点，第二点，伊嘛毋是国民党的主席啊，所以我袂使讲一寡实质的问题，袂使伫遮讲。但是伊煞来佫叫朱立伦要去啊？迄到时甲讲嘛，迄到时甲讲嘛。你马先生，所以伊请甲称呼哦，甲称呼叫伊马先生，伊无甲叫讲。马前总统迄无可能，对吧？马前嘛无可能，伊嘛叫马前主席会使啊，马会甲叫着甲称呼总书记啊。伊即摆有影，伊即习大大即摆是总书记啊。但是伊若就甲你叫马主席，哇怪怪啊！你即摆就明毋是主，你咧倒位做主席所以讲咱即摆我的意思是讲，毋是讲即摆伊无正式的身份啦，毋是这个意思。伊基本上就是马先生，法律上来讲，伊就是马先生。所以我甲你讲啥物呢？我甲你讲一寡情怀，民主情怀。你毋通看这4字尔，这4字对中共来讲是足重要的。就是讲，伊一定要解决台湾问题是民主情怀。所以我咧看即届马西二会伊这个平台的意义伫倒位呢？中共想要创一个窗口。毋通拢规工拢对台湾安尼恰安尼啦，有一个窗口会使表达伊的善意，所以头拄你看恁准备的资料内底有嘛有一句话讲，有一寡学者我嘛知影讲台湾有一寡咱做生意的台商嘛讲这表示两岸之间还有和平的可能，还有和平的空间，这就是即摆要做的。我来看讲，伊请伊来，就是这个意思。安尼算做老嫩吗？无啥物讲热冷无冷，头拄李处长讲得真好啊，因为咱咧插两项代志啊，拢知影。对差不多2000年了后，阿强对台湾，伊硬迄手愈来愈硬，软的这手本来是愈来愈软，但是就是差不多2016年了后就开始小无遐软啊，伊一寡互利的本来互利的好处，即摆拢开始要收回去啊，所以即届伊就找一个机会来表现讲伊软的迄边的想法，互咱台湾人有一个感觉。所以基本上也是无法度预测讲伊是
对着两岸关系有一个决定性关键。无啦，迄无可能嘛。连情绪都不是，都无遵守。你马英九即摆我头拄来讲，你毋是即摆现任的总统，你啥物都毋是，你啥物都毋是啊！我上重要的政治，咱停止讨论啊咧。所以讲，我应该安尼讲啦，是吧？马英咱头拄讲的是习大大中共的部分的想法啦，吼。啊，马英九这边啊，伊嘛袂使超过伊咧做总统的时阵伊的讲法嘛。所以你看，伊讲来讲去拢到9·2共识，一中各表。因为你无会新婚嘛。你袂使佮超过这样嘛。但是9·2共识一中各表，你会使讲为什么？因为你咧做总统的时阵，你的政策就是安尼啊。所以我自开始到这阵，我所坚持的拢共款，我咧讲的拢共款。我唯一就是呼吁阿强啊，拜托维持和平，唔通后边拍了到底，所有的中华民族啊，你咧想讲的中华民族复兴啊，迄个抗议都无样嘛。是啊，蔡老师，这算做连续剧。还是个开新局，还是讲无啦？你连情绪都无遵守。情绪是伊这就是台语俗语讲的吼，蒙啊补做大水啊，失望啊，啥物意思？伊承认讲吼，台湾就是中国的一部分。当然，一直讲吼，中国这个中国是中华民国，但是这个中国国际社会无可能承认讲这个中国这2字是伫中华民国啦。啊，所以伊这变做讲吼，伊去大陆。哦，咱嘛袂当讲反对伊去啊，伊要去认祖归宗啦，吼，伊要去扫墓啦，伊要去迄个唱歌流目屎啊，这拢会使。但是伊将台湾当作中国这部分，这啥物意思？就是讲伊放政治负责吼，中国国民党去派啊。因为这个9·2共识就是一中的原则嘛，吼，我看毋是共识毋是共识啊，我看是共识啊。是安怎？因为这个物件伫台湾的社会。多数人80%的人无认同一中原则的9·2共识呢。啊，伊搁去讲这，当然伊要安怎讲，咱是无法度吼，袂当甲主动去喙伫塞伫伊的身躯顶悬啦，吼。啊，这就是安怎？因为最近习近平交美国关系无好，经济家己嘛换了无好，吼。啊，马总统伫台湾的民调嘛无真悬，吼。啊，所以就是去喙的食喇叭啦，吼。啊，两个斗的爸爸啦，吼。啊，但是这。因两个佫有讲啦吼，讲反对着外部的势力来干涉，这啥物意思？我咱袂当交日本甲美国、菲律宾合作啦，安尼是安怎？啊，就拢听你的就好啊。伊家己是讲吼，用这个手段，但是伊伫迄个反分裂法内底就有讲啊，讲若是和平统一的可能性无去，伊嘛是要采取迄个非和平的手段啊。所以伊伫遮无讲，但是伊的法律拢定好伫遐，你要等伊啊。啊，马总统去的时阵，军机嘛是继续飞呢。不，老师，咱拢知影讲，哎，这基本上这记者面像头头两位讲，讲伊也无啥物身份啊，无可能实际上讲着啥物物件。但是我也要煞来要问李老师啦，吼，嘛要请蔡老师来回答。如果伊若想讲，我要在这个两岸的关系立下第一功劳，伊他也无爱讲想捧一个新的物件，讲习大大来。我这新的物件，你参考一下，敢有可能安尼？我看是拢一直生袂出来啊，是安怎？因为因当然因的共识就是讲吼，一个中国，啊你家己去定义，但是问题是你注意听伊的话哦，伊讲吼，国际以口头的方式来表述着海峡两岸拢是坚持一个中国的原则哦。这句话的意思是啥物？是讲吼，国表。一中哦，国表一中哦，唔是一中国表哦，嘿，大家唔通误会哦，唔通谈唔对伊哦，伊是讲同表一中，同表一中哦，啊，国际社会都听无啊，啊，你讲你这个一中到底是？哦，这足困难的。唔是，国际就无法度翻译，迄个中国这2字，伊就卡死的啊。而且伊佫讲吼，伊的意思就是讲吼，两岸的中国人啊，啊，问题是台湾的中国人认为伊家己是单独中国人，敢2.04%啦。吼，啊，认为台湾人甲中国人有32%，认为家己是台湾人有61.7%啊，所以这叫台湾多数的民意是完全无法度啊，伊算足少数的人啊，吼，啊，伊讲这，包括周其光嘛讲啊，伊讲伊是中国人嘛，台湾人呢，伊的头家呢，啊，伊伫台湾遮久啊，拢会甲台湾当做一个，哎呦，这就是我上班的所在，其实足简单的道理吼，虽然台湾毋是国家的名。
但是台湾是世界认为伊是一个国家，这个。老师，咱拢知影，这个马县市吼，我叫伊马县市吼，马前总统啦吼，伊满的民族情怀啦，是吼，啊，这就是伊即马上安稳的角色，吼，这对伊来讲是真正常的嘛吼。那伊这个年岁，伊这个成长过程，咱拢有当理解，甚至同情理解啦吼。但是咱主要是要来想讲，伊这一次去对着台湾，敢有啥物好处？李老师，你若讲正常要好处来讲咧，我是感觉讲，不管哦台湾人你徛咧踮咧倒一个政治的立场吼，咱其实爱肯定讲吼，嘛是爱讲肯定讲马前总统伊为着两岸的和平吼，会努力啦。吼，不管是进前伊咧做总统的时阵，还是即马旧年啊甲今年，真拍拼咧去啦吼。不管是安那，伊不管去是为着什么代志？这无功劳也有苦劳啦。确实啦，问题吼，而且啦，主要是讲，伊嘛是正为着两岸的和平咧走总啦。咱必须安尼讲啦吼。即届马英九去吼，马前总统去吼，伊其实讲，伊当然嘛知影，伊真正的身份是私人嘛。伊无任何官方的身份，伊嘛无法度代表。台湾讲，咱要去两岸要去谈判还是安怎？所以伊家己知影家己，伊其实足清楚伊家己的角色。啊，我是感觉我个人感觉讲吼，即届去主要目的啦，还是讲主要即个透出来即个讯息吼，其实就是讲习近平咧透过即个马习再会来甲未来咱的中华民国的新总统赖清德。咧喊话，利用这个平台，啦，因为吼，即马大家拢知影嘛。但是伊咧画的物件，咱就拢知影呢。问题伊多画一摆。对啊，对于习近平的这个高度来讲，你502的时阵，你写一寡民族物件安尼，是这意思吗？对，变讲吼，伊会去放较，即马习近平来讲，伊会去放较软者。伊就讲嘛。两岸当然，因为为北京的角度来讲，伊是感觉讲两岸本来就是中国人，吼，也是讲中华民族。咱莫讲中国人，为啥即摆因为大家甲中国人变讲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公民，才叫做中国人嘛。因为咱即摆习惯叫中华民国的国民叫做台湾人，所以变讲就像蔡老师头咧讲嘛，因为即摆大家不管是因为家己的出身背景，还是即摆因为自然啦，因为咱这民主化以后，大家自然认同台湾的人，其实自然就愈来愈侪，这是一定的。是哈。你讲经过700年以后，客观的事实啊。这确实。啊，这就是马英九嘛爱了解讲，台湾本土即摆情形是客观的事实。这确实啦。啊，咱嘛尊重伊咧想讲，伊家己是伊是台湾人，这 OK 啊。所以对马英九来讲，伊是讲中华民族。中华民族来讲，就无一定讲是。这若讲到民族吼，这个问题就足大啦吼。所以对马英九来讲，他历史对来讲，咱即摆咧讲民族主义哦，小可过时。这确实啦，所以李老师你嘛同意。你若讲对，这当然，因为即摆国际上哦，真少人，真少民族主义嘛。那正咧讲诉诸于民族主义的政党的人哦，其实拢会行民粹。这点吼，其实拢会行民粹。补充一下。民族主义即马就是咱即马眼前啦，愈来愈重要。你看俄罗斯甲乌克兰战起来是为着什么？民族主义。就是安尼，唔才战起来。OK，是惊讲会战起来咧。哈马斯甲以色列是为什么战起来？这我都唔敢讲是完全是民族主义。就是民族主义嘛，就是为着领土嘛。领土啦，对不对？领土就是一个民族主义嘛，不是？所以民族主义，我看到几个统计数字哈，对这个19世纪啊，对1800年开始到1945年啊，隆重统计有一定规模的战争，隆重348遍。内底为着民族主义，顶世纪的代志。不，我即马讲的是我看到有统计的数字，就顶世纪70%。你甲看即马若准有相战，你甲看是为着什么？
国际的战争。这因为吼，讲到民族主义，咱另外1点钟来讲。对啊，而且大家嘛拢知影讲，同一个民族不一定要讲一个国对啊，家，同一个国家有很多民族足济嘛，这开分公司的啊，独立出来我补充一个角度啦，因为这个料吼，有一个我看有一个分析是讲，可能会常态化。就是讲这个马习的这个会面哈，哇，安尼真好啊！这不是我看这是安尼，这可能是退休老人哦，这可能是这可能是马英九方面所期待的啦哈。因为是安怎呢？这真实看得真清楚，因为民进党的可能还佫继续不但4年，还是佫8年，也无一定哈。啊，你这个过程中吼，你阿强你来讲，国民党人会跳起来。不，4年是一定的嘛，4年一定的。2028这无可能改变啊！我即摆讲啊，你过来要连任台湾，那无一个总统连任失败过啊，还没有个总统失败过啊，咱讲实在嘛。不，我即摆讲就是讲，啊，这个过程中你对于阿强已经铁心讲要动武哦，啊，但是动武你各方面的考虑、个风险、条件、代价无法度嘛，啊，要继续安怎往前走？他台湾哈，你也记得吧？习近平今年选举了，有一个《求是》杂志讲嘛，要培养台湾的爱国统一势力嘛，对吧？啊，马英九哈，今嘛现在这是这个意思。是啊，马英九今嘛来取代连战嘛，本来是连战嘛。啊，讲实在啦，也是哈，这个角度来讲，我感觉真趣味，因为较早连战哈，伊嘛是副总统落来啊，这个当党主席落来嘛是无身份啊，但是呢。都是高规格啊，那但迄阵人伊是叫连爷爷，啊，即摆无叫马爷爷。这问题啊，我跟你讲，这有真实质的，所以我咧判断哦，我感觉过来马办会扩充编制。哦，现在你知无？因为吼，过来真济台商有代志吼，会来找马办。拢透过伊，较早拢联办做这款工课。哦，啊，每一届可你也记得做另外一个农委会啦。连战，你阵啊去见马英九，要邀请。企业界啦，各方面的去啊，过来就是变做马办的做这款工作。你这观察真袂歹哦。我感觉这他是这个马办这个，不管是主动被动的接招，是这个这实际上啊，实际上安尼啦，这内底玩哦真济。这可可的意思。真济。你讲这可可的意思。有真济可可的意思。当想象的，我跟你讲实在啦。哦，邱老师笑开真开怀哦，但是咱即摆吼来进入这新题句，对这个陆委会吼区税政，伊要来掌握这个陆委会，啊，所以是马英九的这个马办的陆委会，还是这区税政的陆委会，但陆委会吼，这8当时来成立就较疗效了，吼。记者会不加济啊？记者会不加济，但是成立较疗效嘛，海基会成立嘛较疗效。拍摄，我话你更正一下啦，吼，你头拄讲马办吼，陆委会吼，可能会使安尼讲，会使啦吼。虽然我知影讲这是你这唔是讲法律的问题来讲法，啊，但是讲邱垂正的陆委会吼，我的可能较保守啊，应该是讲。赖清德的陆委会啦，因为安怎讲啊？因为咱拢知影嘛，你陆委会是总统的伊的执行者尔嘛，你决定咱未来4年，上少4年啦，可能有8年啦，头拄李处长讲可能有8年啦，但我咱唔敢讲啊，但是上少未来4年，台湾对中国的政策由邱垂正主持的。陆委会啊，其实是赖清德的陆委会，伊的政策的安那，这就是咱大家最关心的嘛。有人评论讲，区税政过去拢是较温和，唔是斗鸡啦。但是伊是阮所入边的朴素啦，所以我甲有熟悉，伊的个性就是安尼，伊唔是一个足恰呀啦，爱去讲，较恰呀的人，唔是，啊，但是呢，伊基本上伊是一个足认真的人，伊伫陆委会足久，伊伫阮遮咧读朴素的时阵，伊就伫咧陆委会工作，所以伊这世人伊的工作时间，除了伫金门大学教册。以外，大部分拢是伫咧陆委会。变啊！迄阵蔡英文的陆委会主委就是伊办公室。伊伫迄阵可能伫陆委会。迄阵时是无聊。另外伫民进党内底，伊嘛是算做新潮流的系统的人，所以伊甲赖清德总统因有真好的关系，真好的默契。
赖清德伊的两岸的想法，伊拢知影，所以我会使安尼讲，吼，就我做一个判断，那真是啊，陆委会是偌委会？那好，那就偌委不，就陆委会啦。我给你乱去歹势。就讲咱未来陆委会伊会认真正确的执行赖总统的两岸政策，这点无问题。但是会做了安怎？咱讲实在，这不是讲你认真就会使，这不是咱家己读册，咱读册吼认真都有成果哦。但是两岸的代志，不是一边讲的算嘛。伊是两边互动。这形势比人强啦。是啊，咁后边佫一个美国。对。讲到这吼，即阵是夏立言伫美国呢。也是啊。马英九去中国啊，夏立言去美国。安尼真好啊，协调啊。你拢做一边，迄足危险的。一边遐讲大诶，无啦，我安怎啦？我讲呢，2016年到即阵为止，两岸的关系唔是遐好。就是因为咱做一边的工课尔嘛，咱拢做美国的工课嘛，中国拢无要做嘛，不但无要做，老师你讲咱拢做美国的工课，是伊无爱互咱做工课咧？不，这无一定，因为你的政策啊，因为你我一边嘛，伊迄边就去配面嘛，马英九咧做总统的时阵，伊就袂啊。好啦，这徐老师拜托了，马英九迄阵的美中关系，到即马到2018年以后，美中关系无共款，这是美中的问题啦。就因两个咧对抗啊，你无法度啊，你要到位？两个大人咧相拍，你咪比较边啊？我一定，你看新加坡，所以我一直咧讲，小国的外交爱看新加坡。你唔通看伊个，咱唔就有一个外交部长。老师，这上简单的，伊的飞行机无法度飞去啊新加坡，甲你射啊！迄无可能，无啦，伊是一个独立国家呢。新加坡是联合国的会员，完全无共中华民国基本上所以啊，你一定爱甲学伊讲如何在两大之间，那就讲这我是无什么地位啦，这我要请教蔡老师啦吼。第一就是讲，台湾在这个过程，不管是甲中国也好。甲美国也好，在去水前，还是讲赖清德在就任，5日空马上要来哦。人咧讲，这个蔡规偌水啦，应该是无什么变化啦。所以花影直直啦，那同款啦，无变化。你认为咧？其实就是讲，伊要稳定这国安、外交、军事、甲国家安全局，这几个。较总统的职权会当指挥的啊，伊有讲伊就是要延续着蔡英文总统的路线嘛，所以伊这个提名的人其实是可能微有些款换啦，但是差不多拢是这帮人咧处理。所以算做蔡规偌水吗？对，但是因为区区前伊做过海基会的迄个副董事长，伊处理过足侪两化。领导、旅游、台商，包括案件、文件的申请，所以伊去做陆委会主委，谁那无法度陆委会即8档来无法度有啥物工课？因为咱无法度接受到一中原则即个9二共识嘛。你就先爱接受即个，接受即个就是讲台湾就是中国的一部分啊，毋是讲咱无爱交伊迄个谈判，还是对话啊，伊就是袂瘾插你啊。做成讲好，咱交美国好，即摆甲伊讲好，这袂使。咱无可能像新加坡安尼缀相平啦，因为新加坡离中国足远的啦，咱伫伊隔壁啦，而且中国无要去统一新加坡啦，中国是要来统一台湾啦，所以咱无法度缀相平啦。新加坡老师嘛甲我讲啊，讲中国要求要交因军事演习啦，伊讲无法度只好答应，但是因的装备拢是美国的啊，新加坡就是安怎？假无伊甲你答应两个但是事实上，这物件袂使互你知。新加坡佫有美军的这个。对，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讲，咱袂当交新加坡比啦。你讲你要缀相度无人会当安尼啦，伊就讲起规平啊，政治就是安尼。所以老师，你感觉这4档敢有突破？敢有突破？这个关系敢有通？都无法度啊，因为有可能因即摆要招国民党的立委去大陆，有可能讲未来服务甲会务这两个拢有可能继续开始啊，有可能继续送呢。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讲，足简单的道理啦。因为咱其实因为咱交中国的关系足清楚的，你无接受迄，你就只好咱就当然爱透过其他的国家来挺台湾啦。你会当讲马英九
迄个时代，伊交美国关系有特别好吗？其实伊去马锡一会的时阵，美国嘛感觉讲，你到底去要讲啥？啊，你签的物件，美国有当时伊唔知呢。美国是讲，好啊，你嘛是大主大义呢，好啊，你嘛是交伊签，你无交我讲呢，所以两个关系变酸啦。迄阵美国交台湾的关系有一点仔变酸啦。吼，啊，我的意思就是讲，无迄个抹壁虾面羹的代志啦，无即个代志，政治无法度处理安尼。因为讲啊，要紧啊，抹壁虾面羹，我着较远的国家、较细的国家，当然会当虾面羹啊。但是呢，交中国、台湾、美国的关系，这美中台关系无法度抹壁虾面羹啊。我李老师，你认为？是啊，我是感觉讲两化吼，即马未来520以后吼，两化关系确实看赖清德这么就职演说变哪讲。好，别安讲。啊，不过大家有一个最趣味的啦，陆委会全称叫做啥？行政院大陆委员会嘛。啊，大陆事务委员会啊，都一个大陆是指都一个大陆，这真趣味啊。所以讲，赖清德因啊，这个为这个出口规范啊，大陆地区啊。对，所以变讲，你若对，这变讲呢，真趣味啊。那赖政府因啊愿意接受讲。大陆地区是属于中华民国诶领土之一，这个结就抛开啊。无啊，但是这是咱这中华民国的领土啦。对哦。啊，咱敢有可能去甲习近平讲，这是我中华民国的领土？其实你唔是讲，你唔是老中共讲，你那是委屈。你唔讲东明甲讲，问题你咧踮咧你的迄个就职宣言，吼，也是讲你踮咧你的政策推广来讲，这个中华民国的领土包括大陆加台湾地区，其实这个句话讲了以后，唔免叫你公式啦，这个路就通啊。哦，这是安尼啦，我补充一个，老师，啊，你应该跟马先生讲呢。就因为这个习近平有讲到一项吼，伊讲两岸是一个国家。哈，过去我毋捌听到有人来讲啦，吼，较早是讲当是中国人啊，中国家吼。这种意思就是讲，确实啦，咱用中华民国的宪法吼，你讲做大陆地区啊，甲台湾地区嘛，啊，拢是伫中华民国内底，就是所以拄则李教授要讲的是这个意思哈。啊，实际习近平这摆会安尼讲哈，我认为这内底吼有另外一个叫做啥呢？理论上两岸按照宪法这是真平等的哈，实际上。啊，他等于是说要你台湾呐，还继续留在两岸同属一中的这个框架，好，这样按照你的宪法是这样，就表示什么呢？拉到你不要离开这个范畴，就是不要离开，不要变成是这个不在中国的领域里头。但是实际上你进到这里面来，我觉得对台湾来讲，我觉得不可承受之重的是讲，国际上无人会认为讲中华大陆地区是台湾的一部分，大家拢认为是台湾是。中国大陆的一部分，无人认为讲中国大陆是台湾的一部分啦，实际上是安尼嘛。啊，所以比如说现在这是一种名跟实的落差。咱表面上看起来讲，啊，咱安尼来讲起来，这讲起来，听起来真亏。你一间大公司，上市的大公司，啊，我是一间独立的小贸易行。啊，你讲咱是共一个公司，啊，大家看人讲，这就是这大公司啊，啊，所以你是大公司里面的分公司，还是 franchise？这李教授，你讲安尼？啊，我是感觉讲，咱就因为吼，咱若为这个点来突破吼，其实两岸就一定有路平等的可能啊啦，路平等的可能啊。啊，咱就你个提出咱个要求，咱个诉求嘛。这应该甲马先生叫伊去讲看卖啊。过去20多年吼，这个问题我反反复复安尼。想做对变啊！以台湾，咱头拄有讲到一点，想早就袂安尼啊。唔是啊，我是讲，头拄你讲有一点，你讲了无是正确的吼。安怎讲呢？台湾即马大部分的人啊，伊的自我意识较强啊，所以咱认为讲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两个无同款的国家，所以。蔡总统、蔡总统伊讲过，啊赖总统伊嘛讲过，啊，但是我看有520伊会讲过，伊会讲明我唔知啦，但是伊两个人拢讲过两岸互不隶属，但是伊无讲是主权互不隶属，还是自权，还是主权互不隶属，无讲，他还
换一句话来讲，大部分拢保持一个模糊地带啊。所以咱即摆对于到520啊，还有一个月啊，差不多对1个月。突发超1个月，春。我建议老总统是安尼啦，你照阿强啊叫你讲的讲唔通，迄无可能哦，迄无可能嘛，因为莫讲因民进党无法度接受，可能台湾多数人嘛无法度接受嘛，所以无可能照你伊会讲，但是你莫讲一寡伊咧作册的话，你来讲。譬如讲，我头拄讲的两岸，你即马甲两岸互不隶属，即句话阿强就跳起来。你即马若即个讲较清楚的，讲咱是两个国家哦，海峡两岸，一边一国，你是你，我是我，咱的主权，你加两字就好，叫做主权互不隶属。你甲看卖，然后阿强就开始演戏啊。所以我的意思是安尼啦。免讲伊欢喜的，莫讲伊无欢喜的，吼，啊变过来，哦，咱讲一寡互美国欢喜的，啊，安尼。我讲所以安全牌啊，我这文章歹写的，安全牌啊，四边你要互四边的人看，美国，阿强啊，台湾的人民，台湾的反对党。所以你迄写出啊，互这四边，莫讲中足满意啊。是安尼啦，咱哦节目吼剩一摆啊吼，2点钟恁4人关一个房间，写出来。我讲一下老师讲，国民党这个新科的立委叫做王小玲啦吼，伊讲吼，民进党政府一直伫政治上宣誓讲吼，爱放弃对大陆的主权啦，啊，这个矮化中华民国的这个国家啦，啊，咱即马实际上有法度主权。伫大陆地区，咱有法度实际上去执行啥物政策，无法度嘛。你从香港你嘛无法度嘛。所以伊咧讲的意思就是讲，你这个咱个坚持讲咱对大陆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统治迄个所在，咱个有主权。这国际人听袂落啦。吼，啊，你讲咧主权就是有甲无嘛？你到底即马主权你控制啥物所在？就是台湾、澎湖、金门、马祖嘛，足简单的道理啊。吼，啊，两个国家当然一定爱讲是两个国家，因为咱若一个国家的时，伊到时来甲侵略，伊讲这内战啦，这足简单的道理。马英九咧造成的结果就是讲，伊到时甲你拍拢内战啦。吼，我讲安尼，我相信当然有的老师也讲无啦，阮这种共一个国家，伊袂安尼甲你拍，啥甲你讲的？中国人无拍中国人吗？嘛是拍啊。无啊，咱会当讲，老师，咱会当讲，咱两个有军队的地区。各有军队的地区，你要创造性的模糊。无啦，伊是讲的是，你讲的是一国两制嘛？你讲的是一国两制啊！伊是讲话军队啦、外交吼，这迄个。阮缴税无缴互你习近平，安尼，无可能啊！你茫交，你茫交伫遐确定。我头先咧讲就是这个意思，你再讲袂清楚的，对啊，你愈拉愈麻烦，啊，对等都卖去拉，所以。赖清德总统讲昨讲一句话，我足同意的吼。伊甲分做3部分，一部分都是有共识的，咱反对党吼，咱规台湾啦，哦，较有共识的。比如讲哦，食安问题，迄个较早做，较紧做，哦，莫伫遐咧拖沙，哦，啊有一寡可能完全啊个无共识的，大家会使来讨论，哦，啊但是迄莫可以缓处理。好，啊有一寡可能会使找到共识的，哦，咱来试看卖，哦，来互相的沟通，哦，啊，咱头拄讲迄主权的问题，第3款。啊，会当甲习近平讲，咱会当先莫讲这个嘛。你敢有可能？对啊，所以你讲你的，我讲我的，就是讲你讲你的，我讲我的，那大家踮咧一个模糊空间内面，啊，你继续落。就是安尼，老师你讲看卖，我听看卖。因为就是讲，你讲嘛，一中各9个共识一中各表，这个就是一个。伊就坏啊！啊，坏无要紧，就是讲。你讲的一定爱伊接受吗？无啊，我就一直念。就安尼哦。一中各表啊992共识，一中各表92共识，一中各表。免啊去表示。用你家己的话去表示出来，啊，就用啊。这就是我头拄咧讲第3款。艺术，你讲看卖，我听看卖。怎么我讲我袂想到？对啊，老师，你读啊博士，你就讲袂出来。马先生，咱讲会出来。我拜托诶，咱嘛是博士啊。对啊，咱就无听到伊咧讲啊。
无啦，所以我讲哦，老师恁四个规个2点钟嘛，看哦，恁写作文看嘛。2点钟哦，讲2年嘛讲袂出来。啊，所以咯，台湾讲这个代志已经讲咱30-40年啊，真晦气咧。无啦，那赖清德总统接受9二共识甲1中原则啦。你就免选，就免选啦！我讲无，伊袂可能。美国会当互伊接受迄哦。美国讲吼，台湾毋是中国一部分哦。我自过去所签的物件，拢是承认这点。啊，你即摆台湾家己，这个马前总统啊，你讲哦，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规组害了嘛。我免咧甲美国有啥物好的关系？足简单的道理嘛。来，美国讲啊，你家己都唔承认家己是一个国家，我是安那承认你台湾是一个国家。讨论哦，关系伫迄个赖总统伊的这个幕僚的小组咧讨论，我伊讲讲演讲咧讨论啦哈。是啊。我感觉伊上安全的也是迄个蔡英文2016年迄几句话啦，就是根据中华民国宪法。对。啊，虽然你选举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哈，但是你这么做总统了嘛，所以中华民国宪法还有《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来执行两岸的事务啊，这是想保险的啦。进前提出来，佮读一啊，就想保险的。但是你阵时读起来了后，传来一连串。无初期大陆迄阵啊，大陆是得寸进尺。无大陆对啊，大陆本来期望值是交，到尾出来发觉讲，到这里他不满意，他就拉高了嘛，所以要就达到一半。啊，你这歹心用咯，那样呢？啊，伊阵啊，就是感觉的啊，伊认为讲什么这个。你别当个听信咯。不，我你讲我讲坦白，看你买无？不是我讲哦，你会再甲刺激一下。不是我讲，你讲起来，这也是一个哈，也是一个实力跟这个。你看，我你讲坦白。习近平写到2019年1月2号也去公开了一国两制台湾方案，伊就是看到2018年的蓝营大胜嘛，地方选举大胜嘛，啊，伊有伊讲个就是两岸的政治分歧别使一代拖过一代嘛，伊讲要死搞嘛，你就认为安尼嘛，啊，结果没想到反作用力来啊，所以两岸的关系吼，看起来吼，你讲为70几年来，其实有一个动态的一个过程。对啊，是啊，那有当然国际的形势是足大的因素啦。所以咱看这个两岸，我意向就是讲，你若去了解讲伊的历史的这个严格背景啊，再来看讲伊实际上的伫什么所在啊？有当时我感觉伤乐观唔对，伤悲观嘛唔对，确实是安尼，而且就是，你就是安尼来看。柯老师，你有赞成适当进行蔡英文的物件，佮摕出来读一摆。莫讲佮读一摆，迄种歹看啦，来讲就知啦。哦，啊，但伊迄两岸的伊的艺术也是迄。这点我感觉是在，头拄你嘛咧讲啊，蔡圭赖水嘛，对不？啊，但是你唔通讲叫伊规个拢照抄，哦，照抄。即摆 AI 就厉害，搬来搬去。是啊，但是伊的艺术会使安尼讲啦，迄无问题啦。其实昨迄个李处长讲的，其实原意唔是安尼啦，伊是后有伊讲吼，中华民国宪法会当作为两岸的护国的神山啦，吼啊，但是你甲扣头扣尾讲哦，中华民国是灾难，唔是安尼啦。伊个原本的意思是讲，那有可能咱的宪法是伊个护国的神山啊？啊，意思因的宪法就无伊啊。吼，其实个原意是安尼，但是国民党的意思讲无，伊讲中华民国是一个灾难。其实我讲吼，安尼是若要安尼讨论落啦吼，我讲政治你要安尼讨论落就是无意义，因为恁甲将伊个话甲扣做安尼，哦，啊，事实上伊毋是安尼讲的啦。哦，意思因后有意思就是讲，哦，咱中华民国来做两岸的护国的神山，这是咧讲妄假。来，李老师，开始有安尼，开始啦，伊个意思。赖清德吼，伊踮咧不管是后摆，就是言说，也是后摆即未来4年，吼，适当即个执政吼，伊处理两岸关系，确实爱根据咱的中华民国宪法甲即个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来做啦。啊，伊要哪去表达，互即个大家满意，当然真困难啦。都像头咧柯教授咧讲的啦，你要互四方的人拢个满意接受，其实较困难。啊，问题大家啦，政治就是一个艺术嘛。就比如讲，大家拢你若有法度讲的话，大家感觉讲啊，我无满意，啊，我应该接受。若应该接受，就表示讲下一步就有可能。啊，变安尼讲，若是讲赖清德伊若讲的话，若应该讲，若北京迄边就感觉讲，
安尼讲来，确实讲你无可能会去继续去行你的台独的路线，会无定，无的确520以后的两法官呢有一个新的可能性。啊，不过问题就看伊点的这个表达、这个表现是安那呈现他的这个两岸的一个论述。这你就想要超半分钟啦吼，来，伊这4方哦，伊讲4方爱大家都满意，啊，这无可能，啊，如果若4方无法度满意，啊，咱伊做执政者一定想讲，无，我这个当我无到去预测吼，迄个赖总统也迄个根本咱也无参与啦吼。但是我看咱用一个比喻啦哈，伊这个这个阻隔哈，阻隔我看就是安全牌吧。我看他520哈，对两岸的对这个路线呢也会打安全牌啦。这么多，一定应该是安全牌。我想惊是伊爱第一个关把这个吴钊燮嘴巴管好。伊做国安会秘书长了，绝对无什么机会讲话。这个是干嘛？好。